好，主持人，马上带你来关心，今天就是新任总统赖清德的就职典礼，而在他的典礼上面的致辞也备受各界的关注。今天下午呢，民众党主席柯文哲也加开了记者会来做出回应哦。对于赖清德在整个致辞当中是强调了两岸是互不隶属这样子的事情，他们有最新回应。其实我们也在观察了，到底中美双方会怎么反应？我们自己的政策主张是说台湾自主、两岸和平嘛。那当然有人说你台湾自主的定义是什么？我倒觉得台湾自主的定义就是说我们要维持目前现有的民主自由的政治体制跟生活方式，这是我们的底线。三组候选人在竞选时大概公约数就是说我们会遵守中华民国宪法跟两岸人民关系条例来处理两岸关系嘛，我想这是当时大家都这样宣誓嘛。那如果有更改的人就要说明说他为什么要更改。好，可以听到柯文哲是强调当赖总统上任的时候不会急着来做检视，而是会先看他这三个月来会如何的来做处理，那再来做后续的判断。至于呢，赖清德总统被质疑说是不是在讲稿在致辞当中没有提到两岸人民关系条例，是不是跟中国这边的关系有了新的变化跟调整，柯文哲则是强调说现在这些事情如果有所变化，想法有改变，有脱离当初在竞选时所承诺的公约数的话，也应该要请赖清德总统自己对外做出说明。以上是我们掌握到的最新状况。